天才麻将少女活动结束了。放哪？放哪里都不对。他会不会一堆人追我啊？他们叫我不打什么就打什么吗？我想要抽小鱼，是不是要刻这个？要抽吗？我很想抽，因为跟你讲，这两只角色的音效我真的听腻了。我想听点不一样的。然后闪闪跟小光又抽到角色，我想说，啊，这两个新手都不抽，我就觉得还好。而且现在是他们抽到角色，就没钱氪，怎么办？我也没钱。语音。闪闪是抽到这个，小光是抽到这个。哦，我想要合的哎！我刚才想氪金了，我本来止住了我的欲望，但是一打开又发现说怎么办？我又好想抽啊！你有抽到两只啊？这是手游吗？不是手游啦，这是也是算是手游啦。所以手除下去就是你手除下去，不是越贵越好吗？啊，有啊，有人说那个等下次活动可能要又要很久了，真难过、哦。没钱赞助了，你氪抽到三只角色，你再氪东西。你说氪这个吗？没有啦，观众不可能抖啦。突然有钱啦、啊，然后不去抽角色有没有？白痴哦、喔，他的手冲，我以为是第一次出资。靠，那我氪这干嘛？白痴哦、喔，我以为他是第一次出资，不是，原来是第一次买这个东西哦、喔。退钱呐、啊！白痴哦、喔！不玩了，不玩了，不玩了，不玩了！解除安装。啊，抽是抽哪一个啊？契约等级不是。他们氪金是氪哪一个啊？我不知道哎、欸，不是这里吧？这个吧？这个吗？1800，什么意思？就比如说你第一次氪，不是氪金，第一次储值嘛。因为之前我记得玩的游戏是这样子，就是你第一次储值，就是不管你氪什么东西，你第一次储值就是有优惠，所以才会逼人家说氪最多的。而且他是第一次买这个才有，他的意思是第一次买这个的优惠。不是，我以为他就是第一次储值嘛，我不知道啊，所以那时候才想说，如果第一次储值买这个的话，只送65很亏，但是越买越多嘛。啊，我就不知道是分开的哦，白痴哦。再次点这个吗？奖励依然。我们哦，
感觉我被骗了。对啊，哎，干，我帮你测试哦，我的天啊，哎呦，好，这个好可爱哦。哦，啊，对，我有看到一只，是不是兔女王这只吗？感谢，不用啦，不用给啦，不用给啦，这个是我的游戏基金的钱，所以这个还可以啦。感谢感谢超级留言。啊，这个能干嘛？这个越多是不是？哦，可以直接换哦。等一下哦，十抽十个，那就是要150抽哦。哎，150抽保底一个哦，是不是？哦，感谢小小乐带鱼的新会员。哎，你是不是闪闪那边的？感谢感谢。等一下跟闪闪说，哎，闪闪，你抽个50抽，你就可以买个荔枝棒了，哎。好啦，我要抽喽。哎，怎么知道一开始就有了？因为那时候好像看到闪闪好像有出现一个动画。好像没有，哎，因为好像一抽下去有个特效，是不是？你要看无延迟版本，神经病哦、喔！有高，我看，我来解释给你听。你看到那个不行？好，啊，要有流星雨是不是？好，对，流星雨。看，太开心了，氪金真的好爽哦、喔！不是看人家抽才爽吧？什么氪金很爽，我氪得很痛哎。哇、欸！要看现场来突破 DC 哦，这样子。来互动。啊！再来选。然后喝。哎、欸，现在纯芝塔两罐有特价、啊，全家。哦，学妹。哎，要收门票，每个人收10块钱，我就赚回来了。你真的是？干嘛、啊？你们给我钱，我抽你确定吗？我确定啊，没有啦。你等一下要下楼，你白痴哦、喔！你好好拿去吃东西啊！在抽啊，在等什么？哦，很陡，很冷。冷，流星啊，有嘞，有了，出来了。好了，关台了，谢谢。学妹来就有了，拜托给我兔子好吗，学妹？是我来吧？哪有啊？可能是小雨吧。哎、欸，没了、欸，哦，有了。我说不顶不下去了，空的小裙子。哇！闪闪在看我抽。哇！闪闪第二抽啊，闪闪。哦啦，哦什么？他很不好吗？我觉得还蛮香的哎、欸。哦，你不是要吐耳朵的那一只吗？哎、欸，有就好了，我只要换个音效好吗？那你就存起来啊，等有那个的时候再刻啊。好啦，至少我跟他们不同。啊，怎么换角色？你按回去。哎，闪闪，等，闪闪，你再多抽几个，你就可以买荔枝棒了、欸。闪闪，你看这边可以买荔枝棒。他好像是要冰棒的吧？你抽到50抽就可以直接买个荔枝棒了，闪闪。我们还是回来抽了。你有猫手手啊？你再抽几抽就可以有猫手手。我不要猫手手啊！猫手手干嘛？很可爱啊！哎、欸，然后嘞？然后你就按第一个有人旁边的那个聊色。这个是什么？你不是说旁边这个？有人旁边不是这个？不是下面那一排啦。啊、不是啦，有人旁边。不是有人查，是有人旁边的哦，白痴哦，观战白捕，
不是啦，第一个啦。哦、不会讲左边右边哦，是低能哦。分哦，姜饼跟豆饼，点它。哪里有姜饼豆饼？不是，靠腰哦，架饼豆饼哦。哦，架饼哦，是不是酱饼跟豆饼吗？我、哦、就只有鱼的栗子棒而已哦。哦，还有，没事哦，对不起。代课啊，代课啊。不然小了，钱太多哦。你怎么知道？我还在等活动。哦，没有桌布。再抽啊，再抽啊。不哦。哎、欸，有天麻少女记得提醒我啊。已经没了。你按角色那边不是可以更换吗？你要更换的。我没有换哦。你点那个角色查看，哎、啊，他应该可以换吧？往下去点。那你按确定。哪里啦？不是吗？不是这里吗？档案角色。这样就好了，不是吗？对啊，对啊，叫做使用中啊。好啦，好啦，你开有人场吧。好空虚哦。空虚屁啊！就刻一点哦，就那么一点。我刻很大点哦。哎，只是就抽到了哦。是不是想抽啊？我是抽到了吗？舌头。这游戏氪金好痛啊。是有点痛哎、欸，跟子母很贵哎。子母之母更贵耶，只抽要3000块耶。子母它会让你的角色加强，这个不会啊。不是，你要变，上次就是舌头抽那个杯面，我抽了20000多块钱抽不到杯面耶。太快了啊，我还没抽，我要换回来。舌头，舌头爸爸有点穷。舌头爸爸有点穷。抽，他好酷。那开有人场，快点。大陆游戏版就很贵，是啦。你要打修罗之战吗？你有玩过吗？有啊，就三个嘛，糊到怂为止啊。对啊，你要玩那个还是打四人？我打四人，修罗不是也可以四人？对，我的意思就是你要打普通的还是修罗啊？可以啊。那我们来打修罗。好啊。贴在这里应该可以吧？加入。哦，我这个人的朋友。哇靠！你是雀杰哦？不要这样子啦！我已经打很久啦。哎呦！我打很久了啦。哎呦！靠！你有何哎、欸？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只要你不要 ghost 的反应就好了，你不要偷看他的直播，然后在那边。还好我有课，不然你们这些都有课的话，好恐怖哦。我没课。你是阿伯，这是怎么来的？我是他送的寻觅卷，寻觅到来。哦、oh。我超棒。哇，你都没课哦。我有两只角色哎、欸。了不起哦，我有三只哎、欸，两只免费的。我有两只，我有一只是他之前送的。活动给的、喔，对。那、啊、你是不是最近都不想玩东石大了啦？我要玩啊，繁星不是繁星，他老人家没下班。不是，那时候晚上你都不在、欸，每次问老君他在打麻将，不是？我下档吗？很档吗？就很可爱啊。不然这是要放哪里啦？这是放哪都不对啊。水啦，国了啦，国了啦，国你妈啦，才一只哎，国，国了啦，天天都想，国了啦，国了啦，你妈还是有电子音哎、哦，我觉得是真的是直接触不良哎，麦克风要换，哦、好, 好看哦、喔，是电脑的问题，好看，哎、欸，和本名叫什么？全名？
看这个妮妮。我其实有另外一只喝左脚，但是我比较喜欢喝。我比较喜欢喝。公勇谁啊？公勇孝还是公勇？是哪一个？是姐姐还是妹妹？好像是妹妹。元春和，对对对，元春和。嗯、那时候巧克力整天都说哦，好想他胸部上面的企鹅，被他捏捏压着。干嘛？男人的浪漫。天哪、啊！嗯嗯。手雷碰，手雷碰，要有羁绊舞才能有女。哎、欸，我是不是不能看聊天室啊？嗯，你看没差、啊，差没差、啊，你看啊，然后他们就一直误打我，对，他们就一直误打我，哇塞，哦，对，玩新角色就是要玩这个。欸、这好棒哦！哦，你看我这个吃摩吉很可爱。啊，这个哎。待会打下来，然后我也在等那个啊，隔壁如果凑到，就跟他们玩。凑到什么？打麻将吗？对啊。哦。你不要把牌型讲出来啦，这边都是会玩的啦，不像隔壁台的啦。我不会啊。少在那边。要打什么？干肉啦！干嘛这样子的不？坏蛋！有坏人呐、啊！哎、欸，为什么我打修罗可以打到那么紧张？对啊，哎、欸，不是应该碰了吗？你呀、啊，就你没附录啊！我小啦，就你没有吃牌或碰牌啊！哇塞，你居然为了那个礼宝牌，哇，哭啊！那你自裁的段，自裁的，欸、还有对，还继续呢，还继续啊！对啊，我的励志棒可以还我吗？那个鱼很贵，小那个鱼竿，那个小鱼很贵。干他叫到听筒子啊！他没办法，我也不敢打筒子啊。不敢打，这个牌面，这个牌面看全都是锁子和万子，谁敢打？因为最近跟他们玩都一直那个哎、欸，双响炮超好笑的，一炮双响。这打筒子真的，一炮双响。啊！怎么了？掉一下，好开心啊！听起来觉得他们要再抽另外一桌了。加油，小林去玩吧。来、欸，没事，等一下可以换的。哦，好，我继续加班。你在外面吃还是在家里吃？感觉在家里吃。如果我在外面吃，我就不敢开麦了。那你会骂人对不对？嗯，对啊，而且很吵啊，在外面吃的话。
安静。嗯。没有啊，前几天我跟老舅想说东西大家找你，然后你再开台湾什么？人二吗？人王二？人王好像是人王吧？人王，跟我讲啊！我就是因为没人玩，我才去玩那个的啊。是哦。对啊。他声音好小声哦，大呆。我很大了耶。我的角色啦，你很大，我也知道你很大、啊。各方面。啊。东西大。东西大。你下班后继续主线可以啊。要说看我状况呢。他怎么可以带自己的牌来打？我也想问，他怎么可以这样？对啊，这人怎么这样啊？你的观众都这样吗？应该吧。哭啊！干你也是哦。不是。是不是又到听一样的东西啊？没有，我没听台，哭哭。我也没有哎、欸。哇，我们都没有。好烂哦、喔！在干嘛？很卡。卡？卡牌吧。对。哦。啊，送给你们呢。算的。啊，分享。我的天哪、啊！我的天哪、啊！怎么了吗？是有点好啊。你才送给杰超又回来啦。这假的，同步100%吗？没有啦。我有感受到。啊！哎、欸，我想玩。你要玩什么？哎、欸，我想摸牌。有啊，你有摸到啊？然后又被吃了。分我一条，敢不敢分我一只三条？没有。为什么？他等下就显示在左上角了。Round this。哇！哇！哇！这么嗨啊！好嗨哦！好嗨哦！我想要闪闪的桌布，他那边吃西瓜。啊，我也有啊。你有、啊？不，我是另外一个那个什么。哦，这个放这边也看不到，把那张放哪里？放这里。你氪多少啊？你氪了很多吗？没有哎、欸，我好像氪多少？多少？我看一下，我等下要去看那个手厨。我改一下标题。天。耶。哎。多少米？多少米？对。而且那时候玩人王二啊，我的电脑效能跑不太动，应该说我电脑 OK， 可是直播上面会卡。那就关掉直播。我想说那个就私下玩吧，就不开台玩。
要不然就录影啊，看录影会不会卡。就是，玩的过程我很顺，然后看 OBS 很顺，可是直播记录丢上去之后，我在看的时候就觉得很卡，因为，哦，我超屌的好不好？我用了一只判定很难判定的角色去撞晕过来，懂吗？就是 Fortune King 的概念。不是，你可以想象你的体型打我一拳，我可以用我的牙签体型把你打晕。什么东西？吉米很强哦。哎、欸，好像有听过哎、欸。他很恐怖哎、欸。啊、兔女王哇，对哦，什么？人家打两只了，弄死他！在你打那只之前，我还没有搞定啊！你这样子是霸凌哦，我跟你讲。你看我的点数，再看看你的点数。我不看，我不看，我不听，我不听。哇靠！我都快被牺牲智障了，你要被糊了你！霸气！哇哦！哇，走了吧！背板直接回家了。哇，你飞了哎、欸，好爽哦、喔！还是糊什么？好难过。啊，一桶，一气贯通吧。一气。哦哦，这个宝牌多的跟鬼一样。宝牌太多了啦。你太强了吧！啊，你吃完了没，小林？哪有四桶可以丢了？我就已经力竭了。还没，我吃八锅。好，靠，你吃那么多？还好吧，它不是正常的小火锅吗？贫穷的我还用基本角色，不是我就是基本角色用到。听腻了，懂吗？声音很腻，你一直娘，什么？你是人吵？哦不，但是我的脚要祭班，我才能有那个聲有声音吗？喂，我差一点点，我一直喂啊。哎、欸，那我是不是摇尾啊？如果你急着听祭班声音，其实好像就可以。哦，你是说他那个最后结算声音给你听这样子？对啊，我其实有点等不及啊。我也等不及了，你也懂，我也懂。婚纱之后再说了。太难过了。来搞给。哇哦！哇哦！哇哦！又是来执行正义的时候。这个牌包怎么办呢、欸？哇哦！哇，没救了。哇哦！哎、欸，他是不是带两副牌来打的？哎、欸，对欸，太夸张了！你的伊丽丝音效太恐怖了，关掉，让我的小鹿乱撞。哇塞！现在心跳有点快。哎呦，你好会喂哦！不是人家出过的，看，他那是我出过的，不代表他没有啊。好衰小哦！
真的是水泥。哎、欸，结束了，怎么还有音效、啊？怎么关？对啊，他结束了还会有、啊，是什么特殊音效吗？还是地址 B G M？ 地址 B G M。好了。玩游戏，我只碰而已，干碰一下会死哦。会的，不要了，不要。喂，打过的你们不痛苦的。正题啊、哦！哼，再见了。哦哦，我看到什么东西啊？我操！哎、欸，我直接走了、哦。对啊，我操，今天国事无双啊。对啊。再见了，小繁星。拜拜拜拜，我知道你不想跟我玩。直接跳满。我就知道你不想跟我玩。没有。太明显了吧？很明显啊，但你就摸得到，我又摸不到，好难。等一下，我又下掉一个好友。为什么有人可以带自己牌来打、啊？对啊，好夸张哦。那个雀姐都在欺负别人，那雀好，他那是我飞的耶！哎、欸，是吗？哎、欸，老舅到家了。哦、oh ，你要动 star 吗？没有。要还是没有？没有。好的。啊、他就不想跟我玩啊，整天说爱我干你啊！哇，这派派啊！目前有谁？讲出来你也就都在台面上。对啊，都已经打，都已经在牌桌上面有名字了。一个叫酱烧猪肉嘛，一个叫雅克，另外一个我不好说。谢谢你。不会不会。哎、欸，老君，你刚刚没看到我胡国师无双？去看记录吧。去看回放。天哪！为什么我不是在比赛的时候胡到国师无双？有一首歌叫《一种人一种命》。的杠真的好笑。哎、欸，是说我可以摸牌的吗？什么？可以啊，换你的，换你的，快换你的。听起来不太像，知道吗？换你的。好可怕、哦，条子啊！也快中毒了，我还好哎、欸。
吓死谁呀、啊？哎、欸，干嘛？他的东啊，三张宝牌啊！天哪！嗯，哇，那经典。真可怕、啊！好可怕哦！那亮亮的，是亮。干！哇，又干了！来，亮起来，亮起来，准备喽！哇，三桶！哎呀，有啦，至少是你的桶子啊！没有啦，才一个。不要再告了，再告刘局啊！冷静啊，孩子们。在干啊！但让他三个东西直接消失了。哇！谢谢繁星的大红石分享。满小鸡鸡哦。什么小鸡鸡？好可怕！那个红种怎么都不出现了？你出来看看就知道了。好，谢谢。哎，哎、欸，背满的，谢谢，直接送回去。飞，好可怕、啊、那个。这是在救的，太强了，太好笑了，哇、哦、哇，这个画面香。不对，香，好香，真可怕！他讲好多咒语，我听不懂。你们还继续吗？来啊！来呀、啊！我的意志力！哇！这牌换给你们。我又玩到，对不起、啊。天哪，好可怕、哦！再碰就没了，再碰就直接飞了。哎、欸，我嘞？等等啊！哈哈哈跟他们玩很危险啊，哪会哪不会啊，危险死，古物是不装了。
你不要哭啦。好嗨啊，他们。还好烂，我眼睛很烂。超臭，秀秀上身了吧？哎、欸，放尊重，他要给过我钱哦。我没有吗？他前天给我500哦，为什么？你要做领钱的啊，就给我钱了。哦，你看啊，还没停牌哎、欸，臭死了！你好可怜哦。抽到了、啊，几抽？20抽吧。哎、欸，小关有没有？你们那边有没有打、啊？哦，你还是家乐福哦，好的。我还是想拼拼看那个穿兔女人。我来胡一把，怎么漂亮的流居满贯？可以啊。笑什么？这也是伟大的梦想。结束，没了。我把我三张字都给对面了。已经没了。那我就只好来一个断腰酒了。哎、欸，要摸牌。哇屁啊！我赢他，我还是第四名。对，不是啊，重点是我想要那张七条，不想碰那张七条啊！爽啦！哦，爽啦！为什么都是的？嗯，我觉得修罗他可以就是服了那个人，可以看所有人的牌，这样比较好玩。就是看不到比较好玩啊。哇，干嘛？已经好多张哦，好可怕、哦！我不就是14725？哎、欸，我要摸牌，是的。靠！谢谢你。正在播放音。我靠！我的更危险好吗？不要！我操！什么？吸尘纸，摸起来，摸起来！
好可怕，那个那张发。字母，全部交代。小鸡鸡。什么小鸡鸡？说我啦。第几字母？第几个？当幺。会讲话哎、欸。我砸很多钱给他哎、欸。哎、欸，花在没有氪金的角色上面，你也是真的很有爱、欸。送给你，送给你，小鱼，这是我对你的爱。可是不一定是给我。啊，要了，要要死我！我不要你的东西，走开！很好哎、欸，把扔光光。很好哎、欸，哇，哇塞，干嘛啦？我们是不是不好了？对，赞。动牌，你刚好是你要的、喔、啊，不是啊，你还是打掉啦。哦，这游戏可以结婚了、喔。可以吗？不然最最怎么说什么美术都结婚了？可以啊，可是他的条件要收集东西啊。好、哦。哦，对啊，他要收集很多很麻烦。看，原来这是恋与制作人啊。啊，就是他收集东西太麻烦，我就懒得用。还有一堆稀有的那个什么符的道具啊。这局和平，你要看这我的左右两家会飞人啊，我怎么会飞的？你怎么不会？气球哎、欸，你是热气球哎、欸。哇！嘿！哇！酷呢、欸！生气。龙です。哇，水哦！你们不要飞了，节操哦！抽到的妹子叫什么？三个字忘记了，怎么看？看，怎么看？怎么看？怎么看？怎么按到离开？是吗？怎么看？好吧，哦，知道。然后嘞，还是说这个语音？是啊，那还会死？海底捞月捞不到，难说。对啊，错的。你回答了，就是叫这个名字啊。圆舞，香圆舞。
两本的。给你繁星。Go。上。逆行的。你看，赞哦。对呀、哦。谢谢，快说谢谢。谢谢，我用不大。我不管。谢谢你。哇哦！来了来了来了！看，水。有点惨。跑步。啊。嗯。碰哪？有人在做国啦！太明显了吧，好恐怖哦、喔！没有啊，没有了啦！太明显了吧？哇！干起来！干起来！干起来！哇塞！哇哇！你好贵哦、喔，繁星！爽哦！小鱼，爸爸，欸飞起来！我要这个。我自摸你们。不要啦！对不起，我讲对不起了。我讲对不起就不可以活。嘿，好亮、喔，那张那四张宝牌。那这个不能。有够亮的啦！怎么还不来？不要啦！对不起。场上有谁？有干爹，我是喜欢打日麻的干爹。哎，我要留局了。不是吧？我还没上车啊。干嘛？一张五条通哇！算了算了算了，我摸到了。去了。你好勇敢哦！看，哇哇哇哇！哇哇哇，很勇敢，这个看牌了，我要翻牌了，翻啊！哦，哦，听起来不太妙。不要，天牌です。好可怕啊！他把我刚出两张宝牌出来了，我狂干你！哇，多100块，谢谢。你好会干哦。啊、小英是吃完了没？听起来还没，要慢慢吃。没办法，就是繁星杠掉二万了、啊。
就是他了。帮我反清，又是就是一样的位置哎、欸。给你好的，反清，保证好的，保证美观，欸、保证你喜欢，干，不给他了。哎、欸，一九吧。哇哦！啊，我打错了，随便。妈妈，她好恐怖哦，妈妈。哎、欸，对不起，是我错、欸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等一下。真的？我背，这锅我背。哇塞！干了，太快、啊。这锅我背，好不好？我换太好给他了。这我真的是太好了，过于惊讶，真的是北极。你也知道，你也知道，你知道我换什么给他吗？嗯，我换了三张一模一样的给他。我看到了，知道三张两桶是不是啊？三张一模一样的，你不要告诉大家是什么。就只是告诉他们全部一样，三张一样。对啊，差一点天河。哎、欸，天河的条件是什么？天河条件就是翻牌就胡啊，换完牌之后翻牌就胡。是哦，三张宝牌还是刚出来的。天河直接飞三家。我跑掉了，我躲起来了。靠杯啊！下一张就是他的。在哭哦。完蛋了，对面的。我躲好了，我躲好了，我躲好了。躲太好了吧？给他三个二筒哦。对，给他三个二筒。三倍码拿六千，我要摔电脑了。你才六千，哇塞！为什么？好，只有一家，只剩一个人，可怕的，好爽哦！而且我跑掉了，我也要 WD 机。好，给你啊，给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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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来，我们三人各给你一张牌。我也要 WD 机。你大相公，小相公。他妈！哎、欸，等一下。巧遇你给的，干嘛、啊？刚刚那场还不够啊！你要储值才能够有解锁新的东西啊！欸、你要储值好不好？刚刚大家都自摸哎、欸。G です。好可怜哦。嗯，我的。
这个牌好大，放着好。给你，给你，啊，好有人，我们不要给他摸牌，你就不要放枪啊，不要。激动了，你吓到我！给他保牌，叫他死啊！大家都打过了，安全，安全的。我靠！我靠！他摸什么？哇！我靠！哎！哇！我靠！哇！自摸自己一张保牌！天哪！你这样以后没人想跟你玩。哎、欸，要沉海底的啊！谁打的？打什么东西？哦，看，完蛋！我们三个都自摸彩鬼吧？可是我们三个都自摸都没有赢你啊！怎么这样子？好恐怖哦！这个每次一胡牌都很都很痛、欸，太夸张了，这是魔术吧？没去。刚我来生气了。这牌桌有毒啊！哇 ！W 没事，打个头啊！我就说玩这个超容易的啊！这个就很好玩啊，就是娱乐大家。看着你想打打打打，像兔窝这一群，时不时就是一群人都窝在小空间里面玩。吓到我了，口水，我在吸口水。好的，你要想一下，这可能就是你常常发出的电子的声音。对不起。
哇，满贯！我要不讲话，在认真玩。不是，我要把我刚刚的一炮双响拿回来。你拿错人了啊！应该拿我们两个的啊！怎么针对他？你怎么可以这样子？因为他自摸了。他以后不跟你玩怎么办？没差，不是啊。啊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哇！你胡大人还说对不起，你这招很呛哦。白心，你也跟他说对不起，然后他快搞死对家，好妖啊！我当然狂喂牌啊，我自己的牌清一色，我不喂他，我留着他的饼子冲杀。我掉错牌了，没关系，他会放给你的，只要他是你的观众，他就会放给你情绪勒索。哇！哇，栗子了呢！好紧张，好紧张！摊开来打，摊开来打！两个都是自动放枪嘞。对的。只要有天命就死了。他自摸了，拜拜。哎、欸，没有，为什么？哎、欸，那哎，游、欸、戏卡了吧？哦，吓死我了！只要有天盾就直接去死。加油啊！会不会你们两个听一样的？我在想。啊、他自摸了。哦，不是。哦。再扣一万去，讲快一点啊，哦，讲快一点。他不讲话。哦哦，好可怕。好凶。我来死，我来死。哦，他不叫我丢这个，我丢啊。不丢啊？为什么不丢这个？他的推荐都很烂哎、欸。对啊，所以我你要自己看的、啊。推荐看的。来来，送给你们。是什么？啊，小鱼送哇！有没有很棒？你手机要打掉了。我只能说同步率很高啦。你回来了、喔，哎呦，有梦想吗？我要梦了，我要梦了，我要梦。你要梦了吗？开梦。哎、欸，记记得。我杠屁呀、啊！哦，干嘛杠？你的 stack 没了，这是一些习惯性杠牌。没有，冲上小，怎么了？给不给人玩的？吃一张不行，自私的鬼！还有过分。哦，完蛋了，好可怕哦！自动明了哪一个？点名吗？还是点切？你要干嘛？自动摸牌切。你可以把他那个小箭头拿出来，你就看得懂了。哦，看懂了，看懂了。哦，我一看，哦，干嘛、啊？不要！啊啊！啊！没事，没事，没事。啊！哇，好好哦，你人好好哦，你发的卡。天哪、啊！我不要卡，我一张很好看的紫色的包，它叫2000块。你没看过哎、欸。没看过，应该叫了。你拿出来给我看看。岭上开花。没有。哇，
哇，我的发财，我宝牌哎，我的天哪，好恐怖啊、哦！你为什么要为他？你为什么？我怎么知道他要是那个？我的，这个天，这个起飞了，你好，我的发财，你是张发财正在亮啊，还有一张八筒，我的发财，哇，那个停顿就会心跳在颤抖了，我好爽哦，谢谢大大，节操我先跑了，节操我先跑了，节操我先跑了，谢谢，要给你了，挡住伤害啊，好可怕。妈，如果你爱你女儿，我就请不要再见。没有，没有啊，没有了，拜拜。四杠六局了，哦，四杠你们两个，谢谢。先跑，对不起。你好猛哦、喔！我先绕跑，对不起。你让我跟他同分呢、欸，你好猛哦、喔。好难过，我要丢一些好好哦，我知道了，我把我最喜欢的丢给你们。不要，我感觉你还是要丢给我。很赞的，我要看看是谁拿到。我哥对你那么好，哇妈，这真的很有用。哇哇，我的天啊，可以吧？啊，还蛮可以的。又死我了，你 W 立即又死我，你刚才还不放一枪给我？等一下。他快听牌了，是不是？他听牌了，我跟你说，我换给他的真的很好哦。有，我感受到了。我不管了啦，他妈的！天哪、啊，快碰他，把他的地址牌碰掉，就没有一发了。没关系，他的牌很恐怖哦，他的牌真的很恐怖哦。我靠、嗯啊！我怎么知道他拼什么？你有没有讲？我不敢讲。有讲。对。不敢哇！我靠！谁？哇！我这张不打了！有种你别打！我不敢打这张了。这还有一张啊！为什么你打出来又再一次发光？因为我的牌被你拿走了、啊，所以会两次哦。哦。好啦，那你安心一点啊。哎、欸，你哭哦你！我卡住了，发生什么事了？他碰我，他没经过我同意。他乱碰你肩膀，对不对？对，没有啊，小三元吧，大概就是。啊，断线。可以安心把你的发财打出来。好，我打出来，我打出来。哎、欸，我看到你断线了、欸。对啊，我再连回去了。反正我你输了，这假的。你回来了，就我看到你的手收了。你知道我换什么给他吗？我换中发牌给各一张给他。对啊，你刚好填满我两张，你知道吗？我填满你的空洞了吗？他说他干嘛给我一个红中发牌，还有一个洞，还有一个九。很香哎、欸，直接凑满。不好意思，请问为什么我听那么久？哈哈哈哈我操！哎、欸，我也想玩啊。所以嘞，我也想玩啊，我被这样对待、欸。结果我刚刚在教冰沙用机器人，所以我才吃那么久。冰沙，冰沙哦，冰淇淋，哦，冰沙，或者是冰沙。你是说画帮我画画的那个？对啊，现在在你右上角的那个。哇哇，他没在我右上角，你是没在看我的？啊？哦、对不起，他有。谢谢你。他的宝牌都被你打断了。太扯了啦！要给他们多。我本来想要给你的，结果他不讲。不是你给我，我也只有两张发而已啊。他说是你不会珍惜他。不是，是你不会在对的时间。靠，要用这个大奶妹他小。
这是大麦。好，是要让位给小林，还是我让位给小林？先不要，我关游戏了。好，你关，你关，继续。我要血池。嗯，血池。差点就大了。二不日嘛，其实这学很快，你先从怎么胡牌开始学就好。先怎么胡牌？先知道什么牌能胡。然后要先做一个意起来，啊，就是说要先学会什么胡牌啊，所以最简单就是你看到这个，通通不要留一九牌跟字牌，你就可以胡牌了。好，我可以一张这个很香的对面，哇，又是哦，又不是繁星了，你是不是很讨厌我啦？我这个换很好，天哪 ，double 力，天哪，不是的，哎呦呦。你问他我换的是不是很好？他可能会在利息打出来。你可以截图，普通，普通，呀，还我！你丢出来还我，血哭哈。对，所以我那时候不想打日麻，就是我懒得去记牌型。记牌真的太多了。对啊，他太多东西可以，但就很好玩。对啊，只要会了就很好玩。啊，重点是你要会啊！但我真的很不会玩四马。三马后胜，三马很快大。对、啊，我们不要有梦想。哇，罐子都在亮。梦想什么的不存在。对啊。我们拼三番就好了。好。什么三番不是一番吗？想想看那些小鸡鸡牌，能断别人梦哎、欸，不快乐？对啊。哇，你这里记什么？牌再大也怕幺九吗？还是什么？那怎么念？对啊。正义的断幺九，泯灭人性的白中发。杠！啊，我这个怎么还没来？天哪！哦不！杠！他只剩，只是老牌会被打光了。场上好亮，嗯。什么东西？他场上最亮，你知道吗？气死！第一，我帮你。好啊，来呀、啊，亮亮，没有。哇，碎啦！谢谢你，谢谢你，谢谢你。怎么了？又糊了？没有啊，谢谢他，让他扣钱。我是不是很坏？你是不是讨厌我了？没有啊，本来就没有多喜欢你啊。哦，那就好。哎、欸，一满机会，谢谢。可是我不想打四饼啊。为什么？好了啦，可以的啦。你怎么能那么好啦？换个啦。对啊，我刚打四饼就很妙啊，因为自己有一张二饼啦，已经。哦，太恐怖了！满机会没一满啊，你自己自摸才有机会一满啊，是吗？哦，对啊，你自摸就三克啊，在哭哦。对哦，八七哦，我还没有，
你看，我们就不要有梦想嘛，对不对？对啊，你不唬我，你就可以自摸了。哦，你这没梦想的家伙，你只能当一口会呼吸的肉。靠腰哦，对你太失望了。那就不要唬小鸡鸡啊。不是小鸡鸡啊，我是发财耶。没了。天哪、啊。送你哇！你给我什么？烂烂！我跟你一样烂。你最烂。你就烂。不管了。先胡一点牌，来输钱，好好玩。不是啊，我这样换法会死人哦。三张二饼嘛，中发白嘛，都是你拿到哎、欸，张小猪喽，都是你。我会这样都是你害的。然后我刚刚给那个亚乐一个红宝牌。对，我给他一张红宝牌。你是天蝎座，这么记仇、喔？不是啊，我狮子座啊。对啊，你那么记仇干嘛？不是，哎、欸，你几月几号？就是、你八月几号？十一。你要送礼物给我吗？谢谢。耶、yeah, ，那我们可以一起过生日哎，我十二号哎。好喂、欸。你说八月几号？八月几号？十一啊。一十二哦，好。那我们去。来台湾啊。淡水角繁星。搅繁星搅什么？我靠！这个猪脚肉搅繁星，碰哪？碰！喂？喂？为什么不讲话？欸、没有我在看繁，不是繁星啊，我在看老菊说繁星会在这两天不开台，什么意思？哦，说十一、十二号哦。不会啊，有老菊的，啊、有老菊的手机可以直播、啊。哭啊！每次出门都老菊手机直播，你羞不羞愧啊？我就没有吃到饱哈，那时候开也开了两次狂断啊，你羞不羞愧啊？你都忘记了哦。我不羞愧啊，反正钱又不是我付，手机也不是我的，我寄来干嘛？对啊，那你在哭什么？因为你用我男朋友的机。我们用他的机。算了，没事，你继续，好好打牌。你要知道那天我们被从后面撞。我知道你被捅屁股。没有，是老毕的屁股被捅，而且是别人捅，不是我捅的。我怎么不保护他的屁股？我在前面，我怎么保护他、啊？不，我不在前面，我在他侧面。话题出现怪怪的。我以为 YT 真的不会 ban 人，就真的会被 ban 呢、欸，好恐怖哦、喔。会啊。还好我先打发财，再打红中，不然我就不敢打发财了。天啊！哇，他真的是刚好有白中，白中。欸、白痴哦、喔，打这干嘛？没关系，你活下来了。我打错牌了，哇！好恐怖！请问这一群在观看的，不去开一桌来打是在干嘛？就是看，现场直播。还是你们觉得平时厮杀累了？我觉得读书好累，算了，还要用脑。哇，你这小鸡鸡哦！
磨小鸡鸡啦，活下来就好了。你们这些大恐怖的，大恐怖什么？你们这些恐怖的，大恐怖，恐怖你是不是紧张到把他的那点吃掉了？对啊，少那一点是修罗啊，修罗，修罗才好玩呢、啊。你们看他一局就飞了，真的，你一把放香枪就飞了，吸吧吸吧。看看那个牙了，真的很可怕。哎呀，这里可以开三座，二四六八十十二，真的哎。来，不知道是谁，祝你好运。我换的牌，是，真的是。来，一路好走，小鱼给你了。小鱼，这是你要的。哦不是、欸，不是。天哪、啊！哦不，亚乐，还你。哦不，亚乐，那我换给你的，你应该用不到了。哭啊！他提到还你，就是别的。来一张。啊！哎、欸，还想吃啊？嗯，我想摸牌哦，我操！你没得，哦，哇！你是不是快？我快死了。这首声音，绝望的声音。哦，梦想我来了！天天都在做梦想。啊！吃了，弄坏肚子，我靠！我做错事了。你是做错事。嗯，别道歉。道歉露出胸部。是啊。哇！我是不是道歉了嘛？你怎么这样对我啊？因为你没有露出胸部啊。我没有啊。没有这东西啊！鸡的，鸡的，不要摸到条子哦！没事。哎，对哦，十点有那个，哪个？那个新的乱世的新消息。哦，我没玩。抉择，干嘛、啊？无他，无他啦！杠！我操！哇！杠上开花！哇！你又领上啦，啊、爽啦！杠开花就错了。哇！直接飞起来耶！哇，是那个坏人啊！对，我
觉得他红中盖在那边。我好可怜啊，居然无缘无故被揍了一拳。哇，好爽哦！夸张了，我都好热哦。哇，还挺热，三宝。看我们就自摸了。啊，这怎么拍？去吧，今晚是给繁星。我不要，没说搞我，不要，不要了。我上次是玩另外一个是什么线上的那个是什么？啊、就蓝色底的天宝，对对对对，我就只有一个岭上开花一番，就这样而已，没了。那时候玩得很爽哎、欸。怎么又是你？怎么又是你？不好说。你等一下打 W 那集，我真的会崩溃哦。没有那好扛的，还那么多 W 一支。我花那几个给你够香吗？是还蛮香的。你看你打什么牌？你才七八九条哎、欸！我天哪！他来呀、啊！妈的，他想冲灯桥。他就一直来呀、啊。哦，花刀碰。梦想要梦什么？梦这个吗？我对你太失望了吗？我给你那么好扛的，你居然碰了一个跟你……我不要梦想，这很难梦啊！我干！干的，没梦想啦！这个没有用啊！可以三克，可以三克，是你妈啦，三克！我知道啦。没有梦想啦，起来吧，梦不起来、啊，不要梦想啦。我是不是卡住了？对，场上那么多条子，我只看到你的。对啊，梦屁呀、啊！大家都别想梦了。哎，好了，纸杠子。哇！哇塞！哦，好可怕！看，雅乐，你是个好观众吗？耶！哇塞！看他怎么反！哇，他是哎、欸，他让你摸牌了，马上摸！真的哎、欸，给你啊！你是个好妈妈吗？给他好妈妈，这个难说啊。对，应该打。你是不是想骂脏话？来得及，来得及，谢谢他回来了。很小，完蛋了！我还没听牌，剩十一张吧。干。我还没听牌，再给我一张。我操！我操！没关系，我们有第一名的，我们不用梦想，守住就好了。对啊，梦想可以吗？哇！我操！你跟我一样哎、欸，你同一张哎、欸。我好可怜、欸，我把这想等不到啊！好贵啊！哇哦！哎，
来想一下。亚乐来吧。啊！我靠！亚乐，我的天哪！真的你，我笑到流眼泪。这白痴吧！在哭哦！为什么同步率可以这么高啦？我一样的。天哪！夸张！你们有换跟没换是一样的。我们是把两边都不要的东西互换给对方，难道？你们太棒了吧！这是默契。文才乱打了，天哪！现在还有我肩膀上还有几个观众在看，我现在有点恐怖。关系。小鱼开始分享啊！分享、啊。对 啊, 啊。不行，我分享会卡，我分享会整个电脑宕掉。我等一下再分享。我等一下出去打完这场就分享。啊，嗯。我现在在看你的牌了、欸。你就看，看牌都可以。哎呦！打光我！哎，对你还没播广告，突然想到。我有播啊！你有播？播了四次了吧、哦。我刚没知道。好，我知道了。那你怎么教他用 OBS？安安，嗯，什么 OBS？ 那个啊，冰沙啊，没有啊，机器人。哦，机器人，就是自动分身份组的机器人。DCO。对啊。这个你也懂哦？没有啊，就是查做功课啊。去了？什么？不是吧？还没啦，差点点。啊！那去了，为什么不把他打下来？啊！哎，对不起。我又要自摸喽，又要快让我自摸喽，再杠一张就自摸喽，杠，杠，什么？冷静啊！没有，我还真的杠过来，我吓到我了。我来，没事没事，大家没事。可惜耶、欸，我四张。你四张哦，那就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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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那是你刚之前的事情了。那亚乐就没了，那亚乐就没了。哇，谢谢大家无私分享。我下去了。好爽啊！好爽、啊！哎、欸，为什么这么晚杠啊？我就有四张宝牌了。好，哎、欸，我要摸到弹杠啊，是嘞。好爽，他下去了，还合体逃狱，好爽！这什么？什么牌？什么牌？二十三干嘛？啊！他怎么回来了？你怎么回来了啦？
就很好笑哎、欸。リーチです。哇塞！好可爱啊！自动放枪模式，说的真好，大家一起自动放枪。哎，等一下，第三章了啦！不要啦！哎呦，我的，我靠！我爬起来啦！你下去了，你，我靠！还好小、喔，只要你不灭粒子就没有这回事了。没事没事没事，至少不是最后了。不要！干嘛？这张打过了，没事，冷静点。哎、欸，哇，很舒服哦。哇，追不到了，追不到了，太远了。亚乐湖他，不要啦！哎、欸，他还没中他，快！有啊，我打算把这三张打掉。玩到后面已经开始在发呆了。为什么会这样子呢？为什么摸不到呢？我觉得他应该是知道你的牌。你是要听什么？这要马篇章，要海底捞月。喂、欸，是了，卡了。嗯？没有啊，我刚才说突然卡了，怎么回事？就卡了。怎么繁星都没有再出？因为他的人胡牌啊，又是大奶妹。你怎么没有在胡？对啊，我已经结束了。这修罗啊，这就是摸到有人，摸到人啊，叫为止。对啊，这就是一直玩到三个人赢牌为止。对啊，修罗之战啊，很好玩，而且很容易一炮双枪。真的，你去，你要休息，要做什么？不知道。啊，他要讲。你说什么？他要开麦吗？啊？其他、哦？喂？你说什么？没有啊，我以为你在说谁啊？没有，说你啊。你看，确杰，确实，是这个出现是假的。叫我开直播我就卡了。我、哦、不要开，不要开，你不要开，不要开，不要开。哎，我在卡了，已经在卡了。哦，该不已经按开始？啊，他串流了。不是我还没，不是串流啦，我在就是 DC 直播而已。对啊，我每次点那个都会卡，然后画面就完全动不了。你不是电脑换了？我没换，电脑去送水。我用手机来。我去厕所一下。我们开始。厕所下。我们开始吧。我们家可以电脑啊，几点要睡了？差不多啦、啊。哇，玩日马还那么多人看哦，去看一下神神，去关心他一下。老公吼，今天洗。我先去洗澡。拜拜。哇。
不动态了。醒来就看到你这个。我的角色扮很像哦。拜拜拜拜拜拜。好了，哎，他断掉了。我好了。啊，你人不在啊？哎，喂，你们可以邀请我一个吗？我没你好友啊。妈妈有好友，哎，对，哎，我也没有你好友。屁的。73910啊，你自己打自己进来。等一下，你不是可以看直播吗？我来了，繁星开始呗。哎，断腰到底能不能中发白啊？不行，不行啊，不行啊，他就是。独立的啊，那怎么昨天那个观众那边乱叫？那断腰可以有中发白，为什么？断腰不可以有中发白啊？对啊，中发白只是他之意而已啊。有中发白就没有意了。所谓断腰就是那个腰酒还有哇字牌都不行用。对，姜烧猪肉，谢谢。啊？天哪！我可以打白马了，谢谢。我要让观众看到很火大，你怎么打完的？断腰就是不能有国术武松那三种。对啊，我也记得是啊，他们昨天有人闪闪在那边，对吧？在闪闪台那边乱叫，他以为在打台秒。我就想，啊，我牌型又记错了吗？我昨天就很困惑。要不要？好啦，来让大家血压升高哦，高起来。你的梦，你的什么梦？啊！一统绝章，是不是小虎啊？哦，看到了，哇！我摸牌次数屈指可数。哦不！哎哇！为什么会在场外做一杯口啊？而且还是两宝牌哎、欸！有病啊！场外一杯口，而且还是宝牌。我想活下来，都已经有人说他12张了，就没了、啊，他就没了。我要跑了。跑去哪儿？跑去播广告。好吧。哦，索雷波。好可怕，群魔乱舞。啊，所以他那个角色的什么？你说那个什么卷怎么抽？要怎么样才会有？寻觅卷吗？对啊。他就是。他可以换怎么得到那个东西？他是用那个粉尘，你可以把那些有活动，有时候活动可以拿，或是有
一个商店，他可以买礼物啊，那个礼物就可以卖掉分解，然后换成那个碎片啊，碎片就可以再买换一张啊。你也很小啊，说我，我被逼的。谁逼你啊？你妈哦！拿礼物过活动呢、啊？没有梦想。所以亚乐刚刚是听一筒啊！我的七对子，他牌超大的，而且他还能转，好强！是啊，四千块，还好我们跑了。哇哇哇哇哇！还混老头，天哪！你操，弹住了伤害，真的。为了梦想弹住伤害，那还是可以的。梦想，我来了！去吧，繁星，给你你的梦想，给你的梦想，来吧！你娘嘞！干嘛、啊？完全不是我要的，完全不是我要的。你不是要这个梦想吗？我不是要这个梦想，编的编的编的。全钱贴的是什么？不是那个东西哦、喔。跟名卷哦，寻觅卷哦，然后贴跟名卷给我干嘛？就那个很像黄黄的东西，就是分解掉拿到的。粉尘还是叫什么忘记，反正就是那个粉尘吧。我记得没错，是粉尘，没错。粉末粉尘。对啊，梦想跑偏了。我也不想啊。我要北上，他给我南下。靠！对不起，订错票了，订错高铁票了。怎么每次进来都哼啊？我又惹到你了哦，太生气。你看啊，要南下了啦。哦，それ本。我不是故意的。什么礼物啊？你是说可以送这种角色的礼物卖掉吗？没错。他三宝牌，够了哦！棒！啊！多东西出去了，办法棒。没办法了，
顶不住啦，撑不住啦，不进来呀、啊！咖啡出事了，哇！你不要给我睡觉哦，你要十点半开始睡觉哦，你要醒着哦。哦，看错了，抱歉，你解嘲。天哪、啊！是啊，用这样的方法。有局的，没有的。来听个牌。你看，又是这个。这个人。看吧，做什么梦想，真的都是做梦。我想做梦想，只知道我的男没有，我的男朋友被碰了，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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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早就断腰了，可恶！我，你，干嘛、啊？断腰有错吗？不是，你不要哦。我不要什么？靠腰。已经有了 W 例子。太扯了吧！你怎么都可以喂到他们拿、啊，我都没有啊。而且你不要哦，你不要。我因为我知道我这么坏就是很哑巴呀。天哪、啊！你又身上一样的，你可不可以换借你这个好人的毛病？不是啊，这就是节目效果。给我一个吧。好了，我不会打牌，好不好？我不会打牌。你在讲笑话吗？我会的话，我就不会打成这样啊，是不是？我没有想要梦啊！哎、欸，靠腰，真的哎、欸，靠腰。为什么？你弄了？没有，自己摸啦。记。去了。来，你说说你这辈子碰过、玩过几次天火阿波利？是不是都这个人害的？哎、欸，有人被就不是我，不是我。你不要给我睡了哦！银牌就想跑，臭臭。最会打牌的来了，我跟你说。我们昨天有聊啊，说你我师傅是臭臭啊，臭臭教我打麻将的，他教我打牌。有人说他荧幕分享看你们都生气什么之类的，我说当然气啊，靠，跟你玩魔物猎的我也气死好吗？秀秀我师傅哎、欸，嗯。ローンです。哇！哇！补血了。嗯，我补起来。H T T 安安，起飞什么？你给我往前拉、哦。我顶上开花哎、欸。H T T 指点了，快点！你魔物猎人不是有更新什么东西？快去看。什么时候会打日麻？我一直都会打哦，一直都会打日麻。我只是不喜欢打而已。
因为他们其实以前就有在找我玩，我要进去玩一下就离开了。今天是玩哪个？雀姬跟天凤，然后是之后他们才转玩这个。为什么你不打给我？天哪！打飘移击退子，哇，太扯了啦！你刚刚给喂他什么？我喂了他三张七条。我要把七条打掉。他还把七条打掉，他多一张了已经。骗你三九号，九号才开吗？嗯，什么意思？好，再来换一个甜的，看哪一位幸运儿。好好是吗？哦，一点评价。我是不是没有？是不是想搞事？差点搞起来！要打掉吗？可是我最后一名。做点梦啊！没有，你们都是梦想摧毁者。哪有？哪没有？岭上开花是靠自己，又不是靠你们喂。没有，我国术武松是靠你，谢谢你。对啊，这不是梦想摧毁者，这是什么？我有梦想啊！你要打掉他又来、欸，我才要打掉他哎、欸。有局满关也可以啦。哇，这句话。都打光光了。打光光了，哭。但我们不是朋友吗 ？QQ， 为什么要这样？我没有骂你，我没有嘴你啊！我刚才在帮你讲话哎、欸。因为他说你前几天给了他500块。对啊，500块的友谊可以撑很久。那种抖内超级留言30块、15块的，一下就没了。我就忘记这件事情了。在我心中的暂存一下就不见了。天哪！啊！你的友谊好脆弱。怎么很脆弱？这不是脆弱好吗？脆弱是我们碰一下就裂掉的那个。啊，他们是那种是我直接忘掉这件事情。啊，小鱼断了，还回来了。快又断了！让我吃牌啊！不给你吃啊！我要吃牌啊！明天好再看。会这样子啊？你再打一张给我吃好不好？那你要连得回来啊？连得回来啊？那你已经回来了？还没。好，回来了。他已经立志了。完了！吃掉他的立志牌。对啊。看，他看跑牌，你人也太好了吧？你人比我好哎、欸！我靠！你有说那个吗？先跑了哦，各位。再见了。哇，好危险啊！这个，送你啊。300块可以吗？可以。300块可以记很久了。不过你的 ID 很少出现就对了，我怕我下次忘记。送。没有，哎、欸，不是你啊，不是我啊，什么东西啦？哎、欸，你双开哦、喔？我什么双开 ？DC 跟 YouTube， 因为有人想看现场的啊。好。给你妈妈。我也没得吃啊。给痛吗？给你妈妈？给你妈妈？哎、欸，500块的友谊可以维持很久好了。
你看哦，你昨天有抖一个500啊？你有500了吗？我不是前几天抖个500？你说昨天呢、欸？靠腰哦，我昨天就没开台，你怎么抖的？我想问你抖去哪里了？哇，我现在很错乱。有没有？不是我算上七条，你还是有，你好强哦！我不该干了。你宝牌是怎样才可以看的、啊？你宝牌就是立子之后才可以看你宝牌、哦、啊，本来就是一张你宝牌。如果有人干会放多一张宝牌，你宝牌也会多一张。哦。啊嘞？啊嘞？啊嘞？来关台啦！啊嘞？啊嘞？来关台啦！傻眼呢，玩这个游戏还那么多人看，以后开日蛮好了。我在干什么？耍憨。真的。好，去收台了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好啦，今晚就到这边啦、啊。啊，等一下哦，我们现在20块钱寻觅，寻觅奖励栏，想要这只哎、欸，这个不行，猫咪我不行，换这只灰夜鸡。该抽了，不过这真的太贵了。感谢玉野赤影的会员哦，对，还有稍早那个什么小鱼干哦，什么热带小鱼干吗？啊，如果有兴趣加入赖群地区群。哦，有兴趣加入赖群 DC 群可以私讯粉专哦。杰克、哦，我 99.99 这个是个意外啊，不过20抽就抽到了啦，20抽抽到这只。不然之前也是在等那个啊，天马少女啊。哇、哦，这只也很香呢。小鱼，我想要这只，我可以抽到这只为止吗？好啦，就这样啦，感谢各位今天晚上的收看，就这样啦，各位感谢，我去把那个铃声开花剪出来了，大家拜拜，不喜欢就继续抽，1800欸，我可以再抽几次啊，抽个5次6次，好恐怖哦，就这样啦，各位拜拜拜拜拜拜。